2023年高雄真实案例。张伯伯最近觉得排便习惯忽然改变，机警的他马上就安排了健康检查，生怕身体有个万一。果不其然，检查结果出来发现是直肠癌第一期。医生为张伯伯安排了直肠癌手术切除病灶，手术很成功，伤口也不大。张伯伯，你的伤口只有三个原子笔大小，我想很快就能复原咯。谢谢你啊医生，你的技术真是好。多下床走动，情况好的话也许3到5天就可以出院了。但张伯伯觉得开刀完就是要好好静养，所以一直躺在床上不愿意下床走动，就这么在病床上躺了2天。护理师拿张伯伯没办法，只好请医师巡房时再次叮咛张伯伯，张伯伯要多多下来走动才会更快康复啊。是啊，要下来走动才行。不行了，开刀完元气大伤，就是要休息啊。你真的躺太久了，这样反而会让肌肉量流失。是呀，起来活动一下对身体更好。哎，好了，那我就起来动一动。张伯伯勉强下床，结果双腿几乎站不起来，所以就又躺回床上。你看吧，我就说刚开刀完不能这样走动。最后张伯伯总共住了9天才出院，但出院后隔没2天，他又因为头部受伤和四肢挫伤被儿子送来急诊。一问之下才知道，原来是张伯伯在家上厕所时忽然双腿无力跌在地上导致受伤。早知道住院时应该听医生的话，真是得不偿失。人在30岁后肌肉量就会开始慢慢流失，年纪越大的人肌肉量流失的就越快。有研究显示，躺在床上10天纯肌肉大概会流失1公斤。术后的调养并不是要让你完全躺在床上不动，而是要尽快让身体恢复基本的机能。而且现代医疗已经越来越进步，有些手术的伤口已经不会像以往一样巨大，所以当医师说可以多下床走动的时候，就尽量下床走动，才能加速身体恢复，让自己回到人正常活动的状态。